OK， 今天这期视频给大伙来一期2026年4月手柄合集。那么废话不多说，首先100元价位，盖世小鸡灵狐59.9块，59块的价格，霍尔摇杆、导电胶按键2个轻触开关备件。探魔先进扳机虽然没有扳机锁和扳机震动，但是无伤大雅。首发价49块9，直接把几十块钱的山寨劣质手柄一脚给踢死了。相信不少人都上过那种几十块钱山寨 Xbox 360手柄的当，而灵狐这款手柄可以说是直接把100元内其他手柄杀穿的程度，舒适的握持手感类似 PS4 手柄的顶级模具，细腻的做工，越级的摇杆素质，以及有线带来的按键2毫秒延迟和190赫的极致轻量化啊！这个直面参数甚至已经可以当做 APS 入门手柄了。当然，现在已经有不少 APS 玩家拿灵狐改装来用。不过需要注意的是，如果你设备是 C 口的话，需要去官方店买带 OTG 转接线的版本。末将凌云89块钱，作为专精 APS 手柄厂商，末将的性价比产品，89元的价格，3模连接摇杆。扳机双霍尔，有线无线双 1K 赫兹回报率，标配接收器和微动双配件，还有在100元手柄里边写的别具一格的小屏幕，不需要下载软件，也不需要打开网页驱动，直接在手柄上就能调节手柄的死区、映射、连发这些设置。对于不喜欢每次设置都要打开驱动的朋友来说，这块小屏幕简直不要太方便。值得一提的是，末将凌云虽然没有扳机锁，但却在软件层面拥有快速扳机功能，设置完以后可以做到轻轻按下0.5毫米行程即可满行程触发。同时，末将凌云也是本次手柄合集里边无线手柄里最轻的存在，仅只有213克。唯一的缺点就是扳机太硬，嘴感很大，手感一般。如果你不喜欢繁琐的驱动，那么自带小屏幕的末将凌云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盖世小鸡启明星2 99块9，当初79块9的盖世小鸡启明星直接颠覆了整个低价手柄市场，而现在启明星2 99块9的价格，同样是3模连接霍尔摇杆和带扳机锁的2段式霍尔扳机，有线无线双 1K 回报率加上双轻触开关备件，让启明星2同样成为了100元手柄中难以忽视的存在。启明星2最大的亮点是接盘关节小，还调教的机械圆盘十字键，手感清脆，触发轻，反馈明显，用起来手感非常好。唯一的缺点就是99块9的价格不附赠接收器，需要额外购买。不买接收器只能用蓝牙进行无线连接，价格来到100到200，这个价位以上的手柄基本上都是3模连接标配接收器了。在产品素质、做工质感上也更上一层楼。易速马 X05 Pro 129元价格，标配接收器、导电胶动作键、轻触开关十字键和肩键。同样的有线无线双 1K 回报率，霍尔摇杆和带扳机锁的2段式霍尔扳机，并且100出头价位居然给到了扳机震动。可惜扳机震动的反馈感稍微有点轻，但129的价格属于是有就算成功了。这款手柄虽然没有备件，但是力辟新进，给到了2个额外的小肩键。不过小肩键的位置和弧度有点和原本的肩键融为一体了，就连手感都有点类似，稍微有点容易误触。这款手柄最大的亮点就是在这个价位还给到了背面的包胶握把，防滑的同时还能提升握持手感，非常的难得。甚至按键还有静音处理，让你在舍友入睡时仍可继续酣战。加上 RGB 灯效以及限定柚子的配色，颜值这一块也非常不赖。八月堂猎户座青春版中小手模具对女生很友好，动作键按压扎实却不失清脆。同时这款手柄有我个人认为最清脆、手感最好的轻触开关肩键，手柄的颜值也属于清新耐看的那种，各种配色也非常不赖。可惜的是这个价位却没有给到扳机键和备件，同时支持平台也只有 PC 和安卓，不支持 Switch 和 iOS。如果你是一个中小手玩家并且注重颜值的话，那么这款手柄是一个不错的选择。盖世小鸡超新星189价格，相较于启明星2给了接收器、充电底座、双面包胶握把、可拆卸面壳、按键可更换布局以及 RGB 灯效，还有陀螺仪。不要充电底座的话，还能立减20，价格来到169。但是充电底座和手柄本体的 RGB 灯效可以组成一个新型联动，灯效这一块还是非常不赖的。APXY 布局在必要时可更换 Switch 按键布局，方便不能灵活切换 Switch 和正常按键布局的玩家辨认。同时，盖世小鸡超尖尖还支持 Switch 2远程唤醒和体感，可更换的面盖也方便玩家进行 DIY。双面的包胶握把对手感的提升也非常巨大，并且超新星的按键同样有静音处理。只可惜导电胶十字键手感一般，甚至不如启明星2。扳机锁的手感稍微差点意思。如果你是 Switch 和 PC 双修玩家，那么超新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易速马 D10 193，到了这款手柄基本上正常手柄该有的配置都有了。193元的价格，微动动作键、双切换扳机备件，附带充电底座，诚意不错。但是给到贴码摇杆还是非常难得的。正面手柄部分采用透明设计，可以直接看到内部的震动马达，加上 RGB 灯效和清新调色，质感非常不错。整机的手感也属于上乘，微动软弹的同时也不失清脆，属于是200元内颜值非常不错的一款全程手柄。智壳魔术师199，这款手柄也是这个价位比较有人气的选手。霍尔摇杆、霍尔双切扳机、有线无线双 1K 回报率、
双倍键，扳机震动6轴体感。配置方面也是应有尽有啊，导电胶的动作键手感硬脆，磁吸刻制化面壳和背面无螺丝孔的设计，颜值这一块还是非常不错的。值得一提的是，智艮魔术师做了接收器收纳设计，带出门的时候可以把接收器插在面壳下面的本体上，非常人性化。同时它只需要拨动一下就可以一键切换 PC Switch 的按键布局，相较于超先进的更换按键更加方便，很适合 PC Switch 双修玩家。北通鲲鹏20 199，作为北通痛改前非的一款性价比产品，经历了数字迭代，终于成为了200元价位的堆料王。跟冰原狼4同样是199的价格，配置方面相较冰原狼4多了微动动作键、TMR 摇杆和扳机震动，配置方面更上一层楼。而且鲲鹏20的摇杆阻尼调节环质感和手感都非常不错，模具相对来说大一点，适合中大手玩家。同时值得一提的是，鲲鹏系列支持语音控制，打开驱动的语音开关就可以通过语音对手柄进行一些诸如灯光颜色和震动力度的调节设置。200元预算的大手，喜欢微动按键的玩家，鲲鹏20也是可以无脑入手。接下来到200到300价位啊，为 Switch 玩家推荐一下艺速马 S10，作为一款纯学 Switch 手柄，239的价格，配置方面给到了微动动作键和微动扳机，支持 Switch 2的远程唤醒，还支持 Switch 2新增的 C 键聊天按键。震动方面适合 Switch Pro 手柄同款的 HD 震动，震感和一般手柄的转子马达完全不是一个位面，非常的细腻。体感 NFC 功能也同样支持，功能上基本可以做到平替 Switch Pro。外观方面模具比较独特，但实际使用下来手感还不错，比较适合小手玩家。左下角有一个类金属 logo 名牌，磁吸面壳和磁吸十字架可拆卸更换，包装还附赠了一个完全透明的面壳和一个十字键，以及一堆可爱贴纸，可以自由贴在手柄面壳上，堪称少女杀手。缺点就是肩键手感略微松垮，不过无伤大雅，只支持蓝牙和有线连接，不能 2.4G 也算是一个遗憾。如果你想为手里的 Switch 添置一个 Pro 手柄的话，这款艺速马 S10 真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Switch 手柄都推荐了，那必须推荐一下 FPS 手柄，墨酱彩虹2 Pro 299。彩虹2在2年前属于顶尖的国产 FPS 手柄，在市场上也得到了非常多 FPS 玩家的认可，硬件素质放到今天依旧算是非常不错的水平。摇杆方面理所当然使用了精度更高的碳模摇杆，2K 级的摇杆分辨率，摇杆的素质非常强悍。同时4个拓展按键也可以让你摆脱 C 手，摇杆蘑菇头和握把的硬质包胶防滑性能非常好，而手柄表面的环绕式 RGB 也别有一番风味。彩虹2 Pro 时至今日仍然有不错的产品竞争力，算是一款性价比 FPS 利器。如果预算充足的话，那我更推荐墨酱彩虹3 399，静电容摇杆丝滑的离谱，华为星闪2000赫兹无线回报率，全微动按键双切霍尔扳机，配置非常强悍，属于是目前 FPS 手柄第一梯队的选手。配方面标配附赠了4个摇杆蘑菇头和一个十字键，非常的有诚意啊，毕竟彩虹2想要这些配件还要加钱上套装版。外观方面彩虹3颇具争议，珠光材质的外壳表面在正常状态下非常的温润如玉，但是打开灯光就开幕雷击了，14颗灯珠带来的灯光效果在手柄界属于是蝎子拉粑粑独一份了。不过彩虹3的14颗灯珠可以在墨酱的驱动里边组合多种样式，换一种灯效，再加上看的时间长了，就慢慢的从震惊到开始喜欢。往日种种，唯一的缺点就是手柄表面的材质防滑防汗效果一般，但抛开外观不谈，彩虹3确实是一款非常顶尖的 FPS 手柄。八位堂猎户座2代269，相较于猎2青春版满血版的猎户座2代多了 TMR 摇杆标配充电底座，以及2个轻触开关备件，总共4个拓展按键，同时还给到了摇杆周围的一圈交互 RGB， 会随着你的操作给出相应的灯效。猎户座2代的扳机锁非常独特，不是常见的限位锁或者双切微动，而是锁上扳机之后变成了轻触开关，和其他按键一样的清脆，非常的罕见，可见八位堂对导电胶和轻触开关的坚守。毕竟单纯限位扳机锁手感反馈和确认感都很差，双切轻触开关确实是一个非常好的设计。其他方面跟猎2青春版的优点一样，无论是小手模具手感还是非常清脆的轻触开关按键，都属于是小手玩家的进阶选择。只可惜还是只支持 PC 和安卓平台，如果你是小手玩家，同时不喜欢微动按键，那么八位堂猎户座2代除了没有扳机震动和支持平台太少之外，应该就没有遗憾了。价格来到400价位，到了这个价位的手柄基本上都是比较全能。那么首先是北通的鲲鹏40，相较于鲲鹏20，鲲鹏40进行了全方面的升级，不仅多了2个微动小键键，2个备件拨片，菜单键相较于鲲鹏20的导电胶升级成了轻触开关，手感更好，反馈清脆。值得一提的是，鲲鹏40的备件拨片可以拆卸，同时有3个角度可供调节，还能更换成欢乐豆样式，尽可能适配了不同人的手型以及偏好。面壳也可以更换，摇杆阻尼调节环也升级
接成了有限位的齿轮调节，调节手感更好的同时，也防止激烈操作下调节环的移位。而鲲鹏40的微动按键触发更快，反馈更加清脆，手感非常好，握把也升级成了双面皮纹包胶，包装还附赠了2个摇杆蘑菇头，各方面来说都算是一个比较全能的手柄了。当然还有一个不得不说的点，就是这款手柄有明朝联名款，颜值非常的不错。同时北通在驱动里面也做了专门的明朝 AI 震动适配，为明朝的各种情况，比如摩托的震动做了专门的优化，甚至每个角色都有单独的震动。相较于其他手柄，震感更细节，手感更细腻，非常的有诚意。这个机 AI 震动过于依赖北通对游戏的主动适配，目前支持 AI 震动的游戏还是很少的，只能说未来可期啊。总的来说，还是一款非常全面的手柄，价格再往上走到450以上，就来到国产厂家的旗舰价位，基础配置已经完全拉满，不必多说，主要还是看各家功能的差异化表现。那么第一款旗舰手柄盖世小鸡 G7 Pro， 作为盖世小鸡家的旗舰产品，之前在 Apex 比赛突发限制手柄事件就已经赚足了流量，不少职业选手都用 G7 Pro 进行比赛。那么 G7 Pro 的配置方面，自然也是堆料拉满， TMR 摇杆、微动动作键、十字键、小尖键、可拆线式面壳、包胶十字键 ，DIY 非常自由。值得一提的是，小鸡的双面包胶是那种硬质包胶，防刮效果非常好，握持反馈感也很好。手柄还标配了充电底座以及额外附赠的2个不同样式的十字键。值得一提的是 ，G7 Pro 还有备件锁，不需要使用备件的时候可以直接锁上，从根源上防止误触。模具是中焦的模具，握持手感优秀。不过这款手柄最大的特点还是获得了微软 Xbox 授权，不仅能体验与电脑更强的适配度，还能体验原生的 Xbox 震动，甚至能够有线连接 Xbox 主机。唯一的缺点就是不能调节摇杆阻尼，以及 Xbox 授权导致没有红功能和不能连接 Switch。那么这一点就得看你个人的取舍。飞智八爪鱼5 599，八爪鱼5拥有力反馈扳机、可拆卸透明面壳、十字键、150赫兹小屏幕以及自定义灯牌，大面积可拆卸面壳 ，DIY 自由度非常高。小屏幕方面调节手柄设置的同时，还可以放一些自己喜欢的 GIF 小动画。八爪鱼的力反馈扳机在手柄界也算是独一档的存在。开启飞智空间站，可以在游玩相异游戏时体验到扳机给予的力反馈，比如玩狙击步枪时扳机形成的强阻力，需要你仿佛真实扣动扳机一样用力突破按下，在机枪开枪时不断回顶，在拉弓射箭、开车踩油门时阻尼感变强。唯一的问题是需要飞智主动对游戏进行适配，虽然目前已经适配很多游戏了，但是这些游戏一旦更新版本，就需要等待飞智再次进行适配才可以使用力反馈扳机，非常的被动。八爪鱼5最大的缺点就是没有双切换扳机，只有软件扳机锁，手感不怎么样的同时反馈确认感也不强。八爪鱼5的扳机锁体验非常一般，并且调节阻尼摇杆需要把面壳拆下来才能用自带的拨片调节，非常麻烦。背部拨片不能调节角度的同时还是塑料拨片，属实没有诚意。如果你对力反馈扳机非常感兴趣，那么八爪鱼5仍然是最好的选择。北通鲲鹏70 599，作为北通的旗舰手柄，相较于鲲鹏40升级了透明面壳、反馈扳机以及背部拨片换成了金属材质，同时 RGB 改为了侧面脉冲灯效，会随着扳机的按压给予脉冲反馈。这么看来，鲲鹏70相较于40升级的不多啊，毕竟鲲鹏40才是新品啊。这也导致摇杆调节的齿轮限位这一技术并没有配置到鲲鹏70上。现在想来，鲲鹏40真是以下犯上，不过也无伤大雅。可调节角度的金属背面拨片对手感提升真的非常明显，能最大程度适配不同人的手型。配件方面跟40一样，附赠了2个摇杆蘑菇头。鲲鹏70和八爪鱼5一样有反馈扳机功能，但是这个技术北通去年才跟进，这也导致北通的反馈扳机目前适配游戏实在是太少，只能期待北通后期能够跟上游戏库的适配。不过北通对二游的适配程度跟得非常紧，鲲鹏70跟鲲鹏40一样对明朝做了 AI 震动，不过鲲鹏70还多了一个反馈扳机，也为每个角色做了单独的反馈。而鲲鹏70做的最好的地方就是它在做了反馈扳机的情况下，还做了双切扳机，也是目前手柄界独一份的存在。可以说北通的鲲鹏70在手柄这一块算是一步到位了。接下来登场的是 ROG 雷切2 999元价格 Xbox 的无线授权，可以无线连接 Xbox 主机 ，PC 上也能体验原生 Xbox 震动，全微动按键，有线无线双 1K 回报率 ，ROG 的配置自然是完全拉满，能上微动的地方一个也没有放过。无线 Xbox 授权的情况下，1000赫兹的回报率也是最顶级的配置了。手柄还附赠一个收纳包、一个充电底座以及2个摇杆蘑菇头。收纳包背部有开口，可以把手柄放在包里面充电。雷切2的微动触发力度轻如鸿毛，看着好像没按下去，实际已经触发，反馈手感惊人的清脆，是本次手柄合集里边所有手柄里微动最清脆、触发最轻最快的，只能说不愧是 ROG 啊。外观方面，正面有 Xbox 西瓜键和败家之眼的 RGB， 双份的信
信仰加持。同时，手柄表面和背部的防滑纹还有 ROG 的小巧思，正面的纹路由 Xbox 字符组成，背面的包胶防滑纹由 ROG 3个字母组成。低调的同时也不失尊贵，并且手柄背部还有专门收纳接收器的收纳仓。这次的雷切2也支持 ROG 的网页驱动，调节手柄设置非常的方便。雷蛇幻影战狼 V3 专业版 8K， 除了键键之外，和雷切2一样的全微动按键，但与之不同的是，这是一款特化的 FPS 竞技手柄，不仅没有了原版幻影战狼 V3 的 Xbox 授权和雷蛇特色 RGB 灯光，甚至还取消了震动，一切为竞技服务。那么与之带来的则是有线无线原生双 8K 的回报率，在手柄上这个回报率已经是顶尖中的顶尖，重量也是直接来到了220克的量级，相较于幻影战狼握持饱满的大手模具，220克的重量拿在手里的反差感确实有点强烈，并且这款手柄的按键手感非常硬朗，反馈感也很强，背部的4个背键布局合理，手感清脆。配件方面同样给到了收纳包以及附赠的2个摇杆蘑菇头，唯一的缺点就是作为 FPS 特化手柄居然没有阻尼摇杆调节，但新的这一块确实已经拉满了，属于是非常偏科的 FPS 特化手柄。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啊，请帮我点个关注，点个关注，拜托了，你的关注对我来说真的非常重要。那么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